旅行带着猫咪，车上需要准备猫窝吗？我们开着房车，带着4只猫猫，已经走了18000公里，66个城市。房车上设计了2个固定猫窝，但在悠悠哺乳期过去之后，这2个猫窝就变成储物柜了。毕竟养了猫的人都知道，除了猫窝，它们哪里都能睡。顿顿是大哥，习惯睡在吊柜上面。其实不管在哪，他都喜欢在高处视察自己的领地。悠悠更喜欢跟我们一起睡在床上，毕竟是唯一的小公主。而走走看看更喜欢舒服的躺在猫吊篮里面，就是2胎家庭，难免会有冲突。